这讲我们来看一个公式，就是这个对数的微分公式。假设说 y 等于 f of x 等于是 log x 以 a 为底，我们先把它的限制写下来，就是 a 大于0 a 不等于1，并且呢 x 是从0变化到正无穷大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导数公式。delta y 是什么 ？delta y 就是 x 加 delta x 减掉 log x 以 a 为底。好，根据 log 的运算，我们知道说这个是相减会变成相除 ，OK， 就写成这个样子。最后呢，括弧里面呢就会变成1加上 x 分之 delta x 以 a 为底，这个是 delta y。那 delta y over delta x 是什么？就是上面这一串除以 delta x， 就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从这一步到这一步是很巧妙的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乘一项除一项，乘 x 除 x。为什么要这样写？是因为我们要把这一项搬到这边来，变成它的指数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OK， 所以 delta y over delta x 就会变成 x 分之1乘上这一项。所以在括弧里面的这一项呢，就是1加上 x 分之 delta x， 它的幂呢是 delta x 分之 x。为什么要这样写？是因为当 delta x 趋近0的时候，这项会变成什么？这项因为 x 分之1和 delta x 是没有关系的 ，OK， 是 delta x 趋近0，不是 x 趋近0，所以说 x 分之1可以移到极限的符号之外。那么我们就要看一下这项的极限是什么？这项的极限我们在之前的讲座就已经谈到过，它就是这个1耶，就是自然对数的底。这个东西如果同学已经不熟了，可以去翻一下前面的讲座。当 delta x 趋近0的时候，这项是趋近0的，这项呢是趋近无穷大的，但是呢它们的速度刚好相反 ，OK， 所以说它就是1。所以我们就得到什么？我们就得到说，当 delta x 趋近0的时候 ，delta y over delta x 的公式呢，刚好是这个样子啊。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是因为对数的换底公式啊，所以呢就变成 x 分之1，然后乘上 log a 分之1，它就是 log x 以 a 为底的导数公式。这一讲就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各位。